这个 AI 工具能让你一句话就拍出一部漫剧。每天认识一个宝藏网站第101期，今天要分享的是最近的漫剧可以说是火得一塌糊涂，而且现在做平台还有各种激励，现在入场真的是个好机会。以前想做一部漫剧有多麻烦，写剧本、画分镜、设计人物各种各样，光是想想就头大。现在只需要打开这个工具，上传一张图片，给它一个故事方向，它就自动帮你生成分镜图片，一口气生成10张漫画场景，而且人物的脸从头到尾都是一致的，不会画着画着就变了个人。更实用的是图片编辑功能，不喜欢衣服，点一下衣服，输入把他的衣服换成你喜欢的，发送一下就能直接精准修改，不管是换表情、换动作、换背景都能实现。图片生成完后，只需要选中所有图片，再让它生成一个剧情连贯的视频，它就能按照你的要求完成制作，配音和台词都能一起搞定，小白也能轻松学会。